时间来到傍晚的5点多，从现在开始呢，不只是北台湾、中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也务必要特别注意哦。您可以看到呢，巴威台风它是一个中度台风，虽然它的威力有在近中心的风速呢有逐渐的变小，现在是来到每秒38公尺，但是它的7级风的暴风半径依旧是非常大，现在呢还是有350公里，而随着它的一些螺旋雨带慢慢的甩进来。特别要注意，尤其在山区部分，上午呢其实吹的是强烈的西北风，而现在它吹的是西南风，所以这个风向一进来。尤其在中南部地区，务必要小心。从雷达微波图进一步来说明，您可以看到，这就是它比较强的一些螺旋雨带慢慢甩进来，颜色比较深的地方就是在桃竹苗山区，还有中部的山区，甚至零星在南部的山区也是有个雨量。在过去的1个小时当中，新竹的尖石时雨量来到46毫米，而另外在台中的太平时雨量也有44毫米，而另外在苗栗的南庄。以及在云林的古坑，时雨量都是来到38甚至将近50毫米的雨量。不过呢，我们要特别提醒的地方就是在新竹的五峰地区，为什么呢？因为呢，新竹的五峰地区是在山区，从上午的11点到下午的4点，其实短短的4个小时。累积雨量，我们帮大家算一下，已经是来到了300毫米，等于是说呢，换算下来，在新竹的五峰地区，每1个小时的时雨量非常多，是来到了70到80毫米的时雨量。要注意的，这个雨量是非常容易致灾，而且很容易发生土石流。所以大家都在问，什么时候山区的雨才会缓和下来呢？如果是依照现在气象署这一条路径来看的话呢，桃竹苗的山区可能呢在晚上的8点之后。雨势才会逐渐的缓和下来，而这2天哪些地方累积的雨量最多呢？其实从下一张图可以很明显看到，雨量累积最多的地方，刚刚有说过的，就是在新竹的五峰地区，光是今天一整天累积下来，其实来到640毫米的雨量，而另外呢，在宜兰的大同区，其实呢累积雨量也将近有359毫米，以及在云林的古坑地区，以及在嘉义的梅山地区，而北台湾为什么雨量会这么多呢？当然呢，因为上午吹的是西北风，受到地形的关系，所以每1个小时雨量不停的累加。而现在气象署持续发布的是豪雨特报，包含了桃竹苗山区以及在这个中南部的山区，特别要严防强降雨。而风也蛮大的，要特别留意，因为呢，这个台风它是一个7级风的暴风半径，来到了350公里。而今天风最强的地方呢，其实是出现在兰屿，尤其在屏东的牡丹乡。今天呢，因为角雨效应的关系，最大阵风来到14级。而另外在宜兰的头城，风也很大，来到12级。台北的士林以及在台中的和平，甚至在台东的卑南乡，整个最大阵风也是来到了11到12级，所以提醒大家，现在还是在陆上警戒的范围。从现在开始一路到晚上，中南部的山区还有平地一定要特别留意，可能会出现致灾的降雨。以上是这节的台风最新的警报单要进一步来说明哦。其实呢，您可以很明显看到，现在台风走到哪呢？台风中心它现在呢就距离台北东北方大概250公里的海面上，也就是说呢，现在它的台风中心是距离澎嘉屿北方的海面，逐渐是朝西北的方向，也就是朝中国大陆的方向来前进。它是一个中度台风，它的7级风的暴风半径虽然缩小，不过你可以看到它整个环流呢还是非常大，而且呢非常的厚实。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来到了350公里，而近中心的最大风速现在是来到每秒38公尺。而即便如此呢，其实它的强度呢依旧是在，而且您可以看到它的一些外围的螺旋雨带已经是慢慢的影响到台湾，所以从现在开始到傍晚，甚至到晚上，整个北部地区、中南部地区特别要注意。
好，看到整个八威台风又大又厚实哦，大家真的不能掉以轻心。那么季莹哦，从现在一直到晚上甚至深夜，接下来有哪些县市要特别留意呢？好，说到雨的部分呢，之前我们一再提醒大家，这个台风哦一定要特别注意哦。虽然是风大于雨，不过呢，今天有好多的观众朋友都在问，确实啊，风跟雨是蛮明显的，尤其在中午过后。外面风强雨作，好，我们就从2天的雨量排行榜带您来说明，从昨天到今天哪些地方雨下最多呢？而雨下最多的地方，从颜色一目了然，最多的地方呢，就是在整个桃竹苗山区、新北山区，还有宜兰山区，特别是在新竹县的五峰乡，这2天的累积雨量，其实呢都是来到了非常非常多，每1个小时累加上去。现在601毫米，而另外在苗栗的南庄地区哦，其实2天的累积雨量也来到了559毫米，而在云林的古坑地区哦，因为呢包含是整个风向的关系，还有地形的关系，所以累积雨量也蛮多的，呈现了紫色，是来到了471毫米。而另外呢，就是在整个桃园的复兴乡，还有新北的乌来，其实2天的雨量排行榜都突破了400毫米这么多。而接下来雨会怎么下呢？我们从下一张图带你来说，为什么雨会下得这么的明显呢？尤其我们提醒大家，重中之重是在北台湾，主要就是随着台风逐渐呢是往这个西北的方向前进的同时，它把一些很强劲的西北风给灌下来，但是要注意了。北台湾风强雨骤，不过随着现在时间越来越晚，也就是说呢，台风中心一路往西北方向前进，同时从现在开始一路到晚上，会由西北风，然后慢慢的转吹的是西风，甚至西南风。所以说呢，在过去这个小时当中，雨量下最多的地方是在台中的和平山区，在新竹的五峰山区，以及在苗栗的南庄地区、云林的古坑地区，每1个小时的时雨量都是来到40甚至60毫米的雨量。要注意了，每1个小时慢慢的累加上去，这是非常容易致灾的。所以接下来雨会怎么下呢？今天白天特别要注意，包含是北台湾，而且在中午过后到傍晚。要注意了，中部地区还有南部山区，晚上开始北部的雨势就会逐渐的缓和下来。不过2大地区要特别注意，就是在中部山区还有南部山区，所以提醒大家务必要做好一些防台的相关措施，待在家里面还是比较安全。好，没有错，这节气象呢，我们要请到东森的气象顾问郑哲胜郑大哥来为我们解说。不过呢，首先解说之前，要先提供给大家，这是气象署刚刚最新一报的讯息，有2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我们告诉大家，台风现在走到哪呢？现在它就距离台北大概是东北方240公里的海面上哦。不过呢，其实它的速度也是蛮正常的哦，蛮快的。以每个小时大概28转23公里持续朝西北的方向来前进。另外一个重点就是什么呢？路警范围，台东现在已经是解除路警范围了，但是要提醒大家，包含了彰化以北一路来到了北台湾、宜兰跟花莲，现在都是在整个暴风圈的笼罩范围。好，要来请教哲胜哥啊，刚刚我们同事说啊，台北市、双北市外头啊，风非常非常大。狂风骤雨这样子这种感觉，要请教哲胜哥了。现在哪些地方风很大？还有接下来哪些地方呢？风也是蛮强劲的呢？是这个，昨天我们就预判说，今天的中午到下午这段时间是风力最强的。是。那我们如果看下一张图的话，可以看到那个风的这个变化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跳太过了，回去。这张图，警报期间的最大阵风，就是说从今天的凌晨啊，左边这张图，我们先看一下它的颜色分布。颜色分布的话，像粉色的话就是10级风，然后这个桃红色就11级风，然后12级风是紫色以上啊，14级是蓝色的。所以看到整个台湾地区，大概就是花莲的北花莲，还有宜兰这边啊，还有甚至于这个山区这边。南投这山区这边风力是目前是最大，然后台北的话早上觉得没有什么风，对这个地方，对，为什么风会这么大？对，现在看一下，是因为这个是山区，是当然它现在因为风向已经是变成西北风进来，对，所以说
大台北现在的风也是一阵一阵的，也是有8到9级的强阵风，所以大家都要非常注意。是，那这个是实际状况，还有这个沿海地区，这个西部地区的沿海地区也是风大的，还有一个很大的地方。这个是为什么台风在这边？可是为什么南台湾的这个恒春会有风也会这么大呢？恒春这个地方它不在暴风圈里面，暴风圈现在在台中以北哈。那这边的话刚好是这边所谓的这个季风槽，就是西南气流来的这个风啊，它并到了这个台风的这个里头去，所以说经过了这里，然后经过这个角雨效应的关系，所以让这边的风特别强，它出现到将近14级以上的这个强风，那是这次的风台湾最大的风。然后如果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预测的资料的话，未来这个路上的强风预报，那气象局做的预报。橘色的部分是平均风12级，平均风9级，阵风11级以上。所以说，你看从这个北海岸一直到台北，然后到了新北、新竹、桃园，甚至于苗栗，这个都是沿海的一个重点大风的地方。另外就是宜兰的山区，还有刚刚讲的这个屏东地区，还是最强的地方。因为还是受到地形的关系，对不对？所以是不是随着台风逐渐北上的同时，整个不只是北台湾南部地区的风也会蛮大的？是。当然，除了风之外，我们要关心雨也很大。因为之前我们告诉大家，这个台风呢，其实风很大，但是雨也是不容小觑的哦。是哪些地方现在在下雨？还有接下来要哪些地方要特别注意呢？是，如果我们看一下即时的雷达画面哈，这个是 Windy 的雷达，可以看到雷达它就是降雨回波，所以它可以就是显示现在降雨地方最强的地方，可以看到就是在这个颜色比较深的地方，对不对？也就是说，北部的山区、中部的山区，还有南部的一些山区，这些通通都要特别注意。刚好受到台风中心现在在这里啊，它刚好是一个西北风下来，所以跟台湾的地形成一个交互作用，它举升地形抬升的关系，有一点类似这样垂直的感觉，对不对？没有错，所以让它的这个雨降的特别多，这个是降雨的状况。如果我们再看一下下一张这个模式的预测哈，这个是欧洲模式它的预测状况。最大的这个降雨区，当然就是落在北部地区，包括山区，还有中南部的这个地区，山脉地区。那这个时间大概是在下午这段时间呢，它的这个预测啊。然后这个屏东这边也会下一些雨，因为刚刚讲的有这种西南气流过来的状况。那这个都是降雨，可能未来我们要非常注意，今天它会很快速的累积这个降雨量。也就是说，为什么今天整个新竹的五峰啦、尖石山区雨会下这么大的原因，还是因为这个很强劲的这个西北风灌进来，所以台北岛说颜色这么夸张，已经是白色的这个状况了。对，这个雨量，我们目前总雨量预估大概都要超过，整个北部山区的话都有超过900毫米的这个雨量啊，就是从昨天到今天的晚上这段时间。那如果说我们再看一下未来的，对，接下来大家很关心雨会怎么下呢？志胜哥，对，那如果说从今天的白天晚上，还有明天的白天晚上，刚刚讲的热区就是在北部地区跟北部的这个雪山脉的迎风面啊，然后还有中南部的这个山区也是一个重点。那这些地方都是因为它这个台风继续往北走，它灌的是西北风，加上南部这边还有一些偏西风，甚至于西南风上来，跟地形的交互作用，所以让台湾地区的这个山脉地区，这个降雨会最明显。那晚上的话，今天晚上到明天的话，当然就是南部的地区，北部因为脱离暴风圈了，所以慢慢，因为今天的凌晨大概就会脱离暴风圈，然后它继续往北走的话，会带一些西南风，所以让南部的山区还是会持续在降雨。所以就代表说晚上开始，北部的雨有稍微缓，但是中部还有南部的山区就是要注意了，因为风向的关系。明天的部分来讲呢，其实水会比今天再稍微缓一点。对，没有错，它继续往北走的过程，其实都是吹偏南风到南西风，就是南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降雨，包括这个地形的关系。然后到了后天，它就是回到慢慢午后雷阵雨的情形。好，所以我们最后要提醒大家，风雨最剧烈就是从现在开始一路到傍晚甚至晚上，要提醒大家避免外出。正持续每小时大约30多公里的速度朝西北的方向往中国大陆的方向前进。今天下午到傍晚，它就会逐渐通过北部海面，目前是它对我们的影响最明显的时候。我们先从地面天气图来看一下目前的天气状况。我们可以看到八位台风所处的位置跟整个东亚地区的一个低压带是在一起的。另外，在它的北边是一个属于是高压的环流的样子所以过去这段时间它进入到
台湾北部海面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附近的水流我们有观察到是有比较加快的情形，因此过去3小时它的速度是有加快的情形。那我们预计未来它大概也会持续以每小时大约30多公里的速度朝西北方的前进哦。那再来的话，我们先来关心一下降雨。从降雨上面来看，我们可以从雷达回波图上面看到很清晰的，在现在手指的位置就是台风中心附近的位置哦。那目前整个螺旋雨带已经影响到台湾地区了。那最主要影响的区域就是在整个西半部的山区哦，所以尤其是在嘉义以北的地区，目前的雨势都是比较明显的哦。那所以气象署持续发布豪大雨特报，针对的区域就是全台各地基本上都是有豪大雨的。那特别尤其是台中以北的山区是有超大豪雨，另外北部地区还有宜兰的山区，另外就是南投的山区、云林的山区以及嘉义的山区是有大豪雨，其他的区域大致上也是有豪大雨的情形发生。这样子的降雨的情形什么时候会减缓呢？这是今天下午我们针对台湾地区做的定量降水预报图，我们就可以看到6小时的降雨，基本上降雨的热区还是会集中在整个北部地区以及中南部的山区。到了晚上之后，我们刚才从雷达回波图看到，其实整个台湾地区的风向已经慢慢转为是比较偏西风了，所以我们预期到了晚上降西风的情形还是会比较持续，所以在新竹以南的山区还是要特别留意豪大雨的情形，一直要到明天的白天以及明天晚上，整个台风都远离了之后，台湾附近的降雨才会明显的缓和下来。接着我们来关心一下风力的部分。这是今天早上0点一直到今天下午14点的风力阵风的图哦。我们可以看到各地基本上都是比较偏向是已经有强风发生的状况，尤其是西半部地区普遍都有8到10级的强阵风哦，尤其是在比较山区的位置，还有恒春半岛以及兰屿，甚至有10到12级，甚至有14级左右的强阵风。目前这样的风势还是在持续当中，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那接下来的风力大概什么时候会小下来？我们可以注意到今天下午全台各地基本上都还是比较容易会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尤其是北海岸地区，甚至有可能会出现10到12级左右的强阵风。另外就是注意到恒春半岛，这也都是刚刚有提过的部分。那到了今天晚上，慢慢的随着台风逐渐的远离之后，中南部地区的风势会慢慢的小下来。但是在屏东地区以及台东地区这些区域受到局部环流的影响，风势还是会比较大，也还是会有9到10级左右的强阵风。那北部地区的话，可能要等到明天的清晨，整个风势才会再明显的小下来一些，各地的风势大致上就会减弱到大概8级左右的阵风。但是在北部地区的沿海以及基隆北海岸，还是会有接近10级左右的阵风，提醒大家要特别留意。最后我们来关心一下浪况的部分。目前海上的风浪都还是很大的哦，所以北部以及东半部的浪都还是有5到7米左右，尤其是在苏澳跟成功目前是比较大的。另外就是在马祖地区也持续还是有6米的这样子的浪高出现。那我们预计台风在通过的时候，整个北部海面、海峡北部以及东半部都还是持续会有4到7公尺左右的浪高，直到台风逐渐的远离之后，这样子的浪才会逐渐小下来。台风正在侵袭当中哦，提醒大家一定要留意自身的安全。从中午之后呢，其实北台湾的风雨感受越来越明显，主要呢就是因为呢台风中心的位置，现在呢台风是来到了台北的东北方，大概是250公里的海面上，以每个小时25公里速度持续朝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也就是因为呢台风它是逐渐的慢慢要
移动到台湾的北部海面，而这个时候它的风向呢会从北风，然后改吹的是西北风。而当这个西北风一灌进来，很明显的就是在包含这个北部地区、桃竹苗山区，还有雪山山脉的山棱线这个部分，因为受到地形交错的关系，所以降雨呢会越来越明显。像是刚刚我们的同事说啊，才来上班的途中啊，其实呢在双北市区。风雨的感受比上半天来讲的话呢，其实会越来越明显。提醒大家，这个风势、雨势呢，从现在开始一路到傍晚，可能呢会延续3到5个小时，而且雨量也会持续的累加当中。当然，也因为这个风向的关系，却是西北风，所以现在呢。各地的沿海风浪也蛮大的，我们从风浪观测图带您进一步来说明。尤其啊，气象署呢，针对包含了新竹以北以及来到了东北部地区，甚至东半部地区，都发布了巨浪告警。像是在这个新北地区啊，这个浪到2.7米，而另外呢，在这个宜兰的苏澳的海边的浪也是蛮高的。所以说呢，海边真的是不要去观浪，非常非常的危险。但浪很大，风力我们也提醒大家，因为呢，我们一再告诉大家，这个台风啊是风的影响比雨的影响还要来得大。尤其呢，从风力预测来看的话，像是今天啊，从新闻的画面当中你也看到了，在台北市的大屯山，其实风是蛮明显的。而另外在中部地区，台中的大甲海线这个地方呢，也出现了10级的强阵风。而另外一路往南，包含了彰化以及在台南地区，整个西半部的沿海地区观测到的风，其实都是非常非常的明显。而所以呢，我们从下一章的强风示警要来提醒大家，什么时间点要特别注意呢？而就在下午的3点左右的时候，当台风中心移到了台湾北部的上方这个海面的同时，很明显的。很强劲的西北风就一阵一阵的灌进来，也就是说呢，把这个台风的一些螺旋雨带一波一波的甩进来。当然呢，这个西北风一灌进来，就会跟整个北部的山脉会形成一个地形交错。也就是说，为什么啊山区的雨量累积的会这么的多，而且每一个小时不停的累加上去，非常容易致灾，而且要小心可能会出现短延时的强降雨，包含了北部山区一路来到了桃竹苗山区，其实都要特别注意。而气象署呢，针对了包含是整个北部的山区以及桃竹苗。有发布超大豪雨的这个警戒，务必要注意。而另外呢，在这个北部地区，还有这个中南部的山区，也有可能出现豪雨或者是局部豪雨的等级。当然呢，因为也出现非常强劲的西北风，所以现在观测到了，为什么我们说啊，北台湾是重中之重？尤其现在呢。一路来到了傍晚，像是观测到在宜兰头城最大阵风来到12级，文化大学的风啊也非常非常大。而另外在汐止、新竹的五峰山区也出现了11级的阵风，还有双北市区也来到了7到10级的风。而影响时程，我们要透过几个时间点带您进一步来说明。今天呢，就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一个时间点，尤其呢从这个颜色的分布，你会很明显看到。主要的降雨区呢，就是在北部地区、宜兰地区。现在开始一路到傍晚，甚至晚上呢，尤其在下午这段时间，北台湾跟宜兰地区会出现狂风暴雨，山区呢会有超大豪雨。而接下来就是在中部地区了，中部呢会出现强风豪雨，山区也要严防超大豪雨。不过随着台风逐渐往上移动的同时，到时候在傍晚开始风向就逐渐会改变，改去的是西风，甚至会有这个西南风。所以傍晚开始一路来到了晚上，南台湾要注意会出现强风大雨，而山区则是会有大豪雨。随着台风逐渐北上的同时，逐渐的远离，在今天晚上整个北部的降雨才会逐渐的趋缓，但是要注意中部跟南部的山区还是要特别严防，可能会出现致灾性的降雨。